这压下震动，压下震动。我说在调校正的地方的时候，调校正的时候假如说我现在这边你要看这个机构，我这边要到最上面这一点的时候，最上面这一点的时候刚好是压住，然后这个最下面这一片锁最下面压最下面这一线，所以说如果你现在是改调下停止，你就是这一个要压在最下面这边它这个要调整高度去做调整。对。压着，压着。因为我们现在目前通常现在要锁盖的大概就是我们会以后都把它固定成这种瓶身了，我就不要再做其他尺寸了。对，然后说你要调整这种东西这个不是很好调啊。对啊，就是你要花了时间去调。对啊。所以说锁盖你就是固定这个机型这样子就好了。再做是注意压着。